Hello， 大家好，我是 Links， 今天来给大家聊一聊视频创作中最容易被忽略的部分，那就是收音。就比如说我现在这样跟大家说话，使用的是领夹麦来录音，然后把领夹麦取下来，现在变成了相机机内麦克风的声音，你们觉得哪种听着舒服呢？对吧？麦克风的重要性就显而易见。那么相信大家拍视频都有过这样的体验吧？没有起风的时候，声音非常正常。哎呦爸，你看说的全给你录下来了。起风了之后，哇，那一个声。哎，讲真的，我们现在已经离心在屋里，都不知道该往哪走了。所以呢，当初我下定决心要开始拍 vlog 的时候，第一件事就去买了一个麦克风。就是为了想防止这种风很大的时候收音不佳的问题。那个时候呢，我对于麦克风的了解甚少，只知道去买一个带有防风毛衣的麦克风就可以。那么随着我的视频越拍越多，我也慢慢了解了一些麦克风的知识，所以今天就来分享给大家。首先，一个麦克风是没法吃遍天的，所以不同的场景使用不同种类的麦克风才能尽可能达到更好的效果。首先我自己作为一个户外旅行 vlogger 来说，我对于我的旅行视频的最大期望就是能够让你们看我视频的时候有一种身临其境的感觉，就像你们跟我一起去旅行一样。那么画面方面就不多说了，我无论我用什么设备去拍摄 vlog， 我至少都会用 4K 的分辨率的。4K 的分辨率来拍摄，尽可能以高画质来还原我当时所看到的画面。好，那么就到收音的问题。其实只要在没有风的时候，绝大部分的相机内置麦克风都是没有问题的，而且这些相机内置麦克风的声音还大都是立体声，那么这个非常重要。那么在音质有保障的基础上，立体声可以使得把我当时所在环境所听到的各个方位的声音的准确方位给还原出来，那么这就对于我想要的视频效果身临其境就迈进了一大步。那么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用这支森海塞尔的 MK440在户外 vlog 拍摄的时候所录制下来那种立体声的感觉。哪里都好，就是太冷了。我去，这边好赞，有没有？如果真的之后要走在雪里的话，是不虚的。你居然带拖鞋，你这个叛徒！这在车上睡觉的时候可以穿拖鞋。我们来听一下大自然的声音。你看这海多蓝！小潘，来，我们拍一段走下海边的好吗？啊，你好，吴亦凡，我是小螃蟹。你看这海多蓝！来吧，不在海边吗？我们今天回来，从这儿来，然后我们走下去好吗？回头。哈哈哈！宝宝，天气好了，真的人的心情也变好哎。然后其实还有一种用法，就是比如说我们用无人机去拍摄的时候，无人机它是不内置麦克风的，内置麦克风也没有用，对吧？你说那个飞机螺旋桨车转着，那声音也听不到。所以我在拍摄一些无人机画面的时候，也会想到我要去补一些环境音、背景音，那么我就会用这支立体声麦克风去录制一些声音，比如说在北海道的这个火车的声音。或者是在伊豆玩的时候，那个航拍海的时候加的海浪的声音，那么这都对增强你视频的临场感和真实感有着很大的帮助。但是呢，在有风的情况下，像一般所有相机的内置麦克风都会像这样。我们来到现在在川路诗园旁边，这也是应该是川路诗园的一部分啊。这个风好大，挡住。几乎全是风噪声，你根本听不清你说话的声音或者任何别的细节了，这个声音就完全爆掉。那么所以后来我入手来自森海塞尔 MK440这个立体声麦克风，
它能满足我的立体声录制需求，而且有着非常不错的音质。那么再加上它的防风效果十分强悍，因为它的这个金属主控设计，在城市里面有一些就不是很大的风的话，都可以直接录制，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那么我呢，因为经常去登山什么的，所以呢，我还准备了这个防风毛衣呢。你看它这个两半像裤衩一样，所以它的外号叫毛裤。加上它之后，在户外录制，风再大都无敌了。大家可以听听是这个样子的。为什么这边会有这么个猫巴士呢？其实这里就是一个普通的农田，最开始，然后呢，为了这些农民们就是休息，所以就把这么一辆废弃的巴士放在这个地方当做休息所。然后后来大家一致决定要给它涂装成这个宫崎骏那个龙猫里面农猫巴士这个样子，然后就慢慢有越来越多人过来看，就变成了这么一个旅游景点。所以这支三井塞尔的 MK440立体声麦克风真是完美符合了我对于户外 vlog 的这种收声的需求，非常好的音质，让人身临其境的立体声，还有超强的抗风能力。但是呢，这个世界上没有完美的产品，对吧？它也有它的缺点。我为了这个缺点交了不少学费啊，可以这么说。它没法跟相机一起自动开关，就是你录的时候一定记得把麦克风的开关要打开，不然你就录不到任何声音。如果是我 vlog 的老观众的话，应该会知道，比如说之前去北海道的时候，在那个区岳路湖旁边，就是麦克风的开关忘打开了，就没录到任何声音。不过呢，随着使用次数的变多，我每次都会记得把麦克风开关打开。而且在外出去旅行拍摄 vlog 的时候，我基本上麦克风电源我就不关了，我就一直给它打开着。丁叔测过，大概如果一直打开的话，可以撑个1-2天左右。所以你就多准备几块电池也可以，就是防止忘记打开嘛。当然，我除了这一类主力户外旅行 vlog 之外，还有器材分享、评测、教程类视频。这类视频我几乎都是在我的家里录，或者是在新宿医院录的。那么在家里录的时候，因为我的房间空间比较小，所以回声比较严重嘛。那现在使用相机机内的那个立体声麦克风，回声就比较大嘛，听起来也不是很舒服。在新宿医院呢，有非常多的游客在背景音里面，所以这个时候就需要有一个来专门录制人声而不需要背景音的麦克风。那么这种时候呢，我用的是这个来自 Tascam 的 DR10L， 它能够有效的规避背景音，突出你的人声，因为它的收声范围比较小，像我现在夹在这个衣领上，它几乎就只能收我这么一块的这个声音。就是能够有效的规避背景音，而很好的突出我人说话的这个人声。新宿医院的樱花也开了，所以很多人都来赏樱。那么现在我的背景音有很多其他人说话的声音，然后各种声音。好，然后现在呢，我切换成了这个领夹麦 Tascam 的 DR10L， 它的收音效果是不是就减轻了我背景的那些声音呢？就是我的人声会要听起来更加突出一些。所以这种时候，我要分离背景只收人声的时候，会使用这个 DR10L 来录音。那么出去搬砖呢，我也拿它去拍过采访，非常好用。所以呢，以上就是本频道拿来录制声音的2个麦克风，一个负责户外的 vlog， 能够录制立体声、环境音。那么还有一个呢，是专门拿来录制人声的这个领夹麦克风 DR10L。啊，对了，忘说了，这个 DR10L 它自己本身机体还是一个录机，那么这边是可以切换的。我们如果说把这个拆掉的话，它可以更换别的麦头，因为它也是3.5毫米的这个接口，所以可以把别的枪麦插在它上面，单独做一个声音的录机。不过呢，它也有缺点，就是它不能录制立体声，所以就是把这个 MK440连到它的上面就有点浪费，没法录制立体声。好了，本期关于麦克风的分享就到这儿了。如果说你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给我点赞、投币加转发哦。还有，如果大家对音频感兴趣的话，大家可以去关注丁叔的频道，他算是我在视频收声方面的领路人了。好，我是 Links， 我们下期再见，拜拜。